上面就好了，在桌上。哎、欸，我的绿伞你怎么拿走了？目前扣3滴血，原力穿刺一，扣4滴血。我扣4滴。谁的在桌上就好。换你。我移动。我想一下。好像你都拍不到卡片。是有点难。哦。有点难。那我移风暴兵，横置移风暴兵。算了，不用，我们就踩桌上好。一，打高可汗。可恶。蓝绿。当然可。原地加一攻击，扣2滴。2、3、4，第二只。扣2滴，你要拿给我、啊。对，扣2滴。扣2滴血。好，第二只打你。没关系，我等一下空休息就好。第二只在这。对。好，一颗。一个原力加一攻击，扣1滴。好，我要换一个5。好，换一个5。然后第三只，1、2，打你。当两颗原力加一攻击加二准度，所以没打到。嗯、然后小队协作，没有，旁边没有。哦，有士兵。所以当两颗原力加一攻击，对，扣2滴。啊，有。3、4，好，换你。后。对。你完蛋。分，1、2、3、4，没办法走过去。我刚在哪？这里哦。嗯。开货箱嘛。货箱在这。货箱在这吗？对。所以你开了。打不到，还没关系。1、2、3、4，打。这只穿着才，这只有扣血吗？这只应该是没有。你不要摆上面。为什么？在这边。骰子可以放那边。不要。骰子。好，骰子就这里了。我想要想办法把我摆上。然后，你等我一下。我想到了。骰子，我们先放后面好不好？骰子。我们要骰的时候再拿。那我放那边，你的英雄。我知道，不用。好吧。这里。嗯。不行哎。算了，就这样吧。我爸爸也没有牌。好呢。换你，换我。妈，我们在录音。三太正出巡。妈妈，我们在录音。好，哥换你。换我。哎，我不是分攻击吗？有。还要打。这只穿着上的猎人扣血吗？是。哦，好。差4滴。你打。原力。扣2滴，还没爆，还没爆。你怎么挡原力嘞？可恶！你用电震刀还是什么枪？好，不用，我吃一点压力走一步。一二三，来，我丢这张破片手榴弹。嗯。选择三格范围内的一个位置，掷一颗红骰，与。每个处在该位置或与之相邻的模型都将承受与掷骰结果中数量一致的伤害，随后弃掉此卡。哎，我要丢了，我丢这里，一二三。所以九宫格都会被炸到。那我丢这里。嗯，所以这三只都会被炸到，这只一定会挂。好丢，这不能防御。扣1滴，这只爆。搞什么啊？还没，他才扣6滴血。哦，对，还没。那我全部各扣1滴血。哎，这一只。你刚刚才扣4滴血，再扣1滴血，才扣5滴血，因为我刚刚没有攻击这只，我丢破片手榴弹。对。所以这一只的血放上面。哦。这一只的血放卡片。好。然后这一只也扣1滴。这一只也扣1滴，超强破片手榴弹9宫格。你穿着三猎人动了，还没？好，来你换你吧，打分了。打分，应该吧？可是我想一下，穿着三猎人，
欸，你启动几张了？一张而已。对啊，然后第二张打嘛。第二张穿着三猎人专注嘛？对，用打一个原力，完蛋了。然后蓝绿绿，嗯，还有原力扣三滴血，原力穿刺二，不用穿刺二，流血就好，流血流血流血好，给我三滴血，扣三滴血流血。好，给你。哎，那这怎么办？那所以换我嘛？对，在第一旁边。那就来休息休息啊！来先弃掉，弃掉。等等，我还有第二只，第二只再打一次。啊？第二只再打一次。对哈。对，它要移动，一二三四。好，然后换这只打。对，第二只打。打一个原力，扣三 D， 扣三 D。哎、欸，我要换一个五。一、二、三、四。我换一个五。好。一。谢谢老板。啊，没有吧？我不是老板，我是同学，我是学生。好，我先启动分恩。好。然后我弃掉，花一个，我有两个动作，一个动作弃掉流血。好。谢谢老板。我不是老板。好，我回复我，然后我再休息，恢复四滴血。四滴，哦，对，四滴，所以请给我六滴，诶，请给我一滴。一滴，给你。谢谢。老板怎么丢钱丢那么用力？哪有，我不是老板。跟你说过，好，换你，换我，剩下高级耐克书，高级耐克书，低级耐克书马上被打，一、二、三，哥咬你，咬你，哥咬你，哎，嗯，好，咬我，耐克书咬你，红绿，哦哦。我黑彩超烂，挡一颗，原力，加二攻击啊，破两滴血，原力加二攻击，然后流血。你自带顺披斩二，所以这只风暴兵爆了。没有，顺披斩二你一定要选一只啊，一定要。对啊，因为它自带的、啊。那这不算自己的不算。他说选择一个模型啊，上次不是说，哦，顺披斩不算了。对，是爆炸的。对，爆炸算，爆炸算。好，所以我扣几滴，你加二攻击嘛。对，所以扣三滴。我挡一颗。哎、欸，所以是扣三 滴流血。又流血，真的是。流血如果做一个行动就要扣一滴血。不是扣一滴血，是吃一点压力。哎、欸，不是流血，不是可以。好，然后换我，我启动大可汗。过来一点，我怕这边会掉下去。我那边不会，那个不会。这边我不数，我的不数点。超好玩。我不会，好好好。好，所以换谁？换我。对，换。嗯，你也只剩住，哎、欸、没有、欸。哎、欸，我要换一个五滴血。重置的。还没，我还有嘎可汗。是哦。哎、欸，嘎可汗不是动完了？还没啊，我在启动啊。哦，启动。一打球，不。打那纳克苏，对纳克苏，纳克苏防御白红黄，然后我用专注，所以我用专注，然后加一颗绿色，红黄绿，好无敌无敌，好再攻击一遍，哎、欸，都有两点压力，我刚发动冲锋，然后再攻击一遍，两点压力冲锋，然后再攻击一遍，对，没有专注，没有专注，所以就红黄三二一，哈空白扣三滴血原力。原力没有什么、欸，穿刺一吧。没了，穿刺你又没东西，没得发动。穿刺一和顺臂斩一，所以扣三滴。对，扣三滴，还没死哦。对啊，他有八滴耶。刚刚无敌啊。对啊。好，你好了吗？一个最强，一个最弱。一个最强，一个最弱。好、啊，你要部署吗？威胁值加几啊？加三回合，值加一，第三回合。哎、欸，你看一下说明有没有要发动什么、啊？门首饰打开，哦，没有。那哎、欸、哥，可是他是说特殊行动，他是威胁等级 T 两倍威胁等级耶。这一个，对啊，刚是两倍當。你一开始不是提升六？对啊。哦、啊， 所以现在是四哦。对，现在提升二，哎、欸，提升三。提升三，提升三的话是四。对，是。你又没得部署。部署说部署，没有东西可以部署，所以好。
然后换我嘛。你先。我这次要狂休息，把血补满。好，来启动嘎可汗，休息。反正这里无限回合嘛。嗯，休息。等下我，等下休息，等下回复两点压力和两滴血，然后再休息，先给我一滴血。我休息，恢复四滴血。所以给你一滴血。对。谢谢，好换你。嗯，我这只流血，这只才扣六滴血。帝国军可不可以攻击啊？不行。哦，所以你可以反抗就可以攻击。嗯。所以换你。所以我要先以风暴兵。啊不是那棵树。一二，先站在上面打。好、啊，打不到。三。对。不行哎。对啊。所以先动那棵树吧。那棵树是。打完走回去。对，一号那棵树先打，横刺，这些那风暴兵立起来，对，然后、啊、对先打，然后你要打谁？打流血的，还是扣六滴血？好分。打哪个？原力加二攻击，原力加二攻击扣三滴，然后移动。你给我三滴血。嗯，等一下，先不要移。三滴。一二三四五六。对，好，换你。谢谢。换我。分。哎、欸、哥，我要用，嗯，好吧。然后弃掉，休息，我先回复三滴血，然后回复第四滴血，你给我四滴血，哎、欸，那这就不用了，这就不用，给我一滴血就好。一滴血，谢谢。对不起。好，换你。对啊，猛攻武器你要记得，我是给你穿着上猎人哦。好。然后武力展示全部都可以。猛攻武器，那你就放在这就好了。对。贴上去就好。嗯。所以换风暴兵好了。第一个风暴兵打掉，直接sorry， 我要我干嘛跟你说 sorry 啊？习惯了，就是我先移动好了，一二近一点打，一起踩，蓝绿在那个原力加一攻击扣两滴，嗯，三四扣两滴，我要换一个五一。第二支风暴兵，我从那边移过来一、嗯，所以打你。啊，我传奇要爆了。三二一，打两颗，原地加一攻击，扣一滴血。好、哦。再打。二三四，哎、欸，对啊，不行，二三就好了。你这样，你就这样子，二三四啊。好。然后第三支。一二三四，一二三四。一二。攻击。然后这样，这个我放好。等我一下。那就放卡片外面就好了，就代表你一只。好，换你。然后谁打两颗原力加一攻击，可以滴血。我还要再一滴血。三四。然后再一滴。嗯。好，那我启动分，休息，恢复八滴血。你要先打怪再去开门。反正无限回合嘛。但是也不能太久了，太久是有点那个。待会再来冲、嗯。好，换你，恢复八滴血。哇，好换你。换我吗？只剩穿着三猎人。对啊，这个。风暴兵很，只剩穿着三猎人。穿着三猎人。我要靠近你打，才比较好。一二三，然后因为他有加一攻击，他有 ACP 猎枪 ，ACP 猎枪当进攻时。如果你与目标相邻，攻击结果获得加二效果。然后无情在三格范围距离实施攻击时，模型承受一个压力。所以你承受一个压力，然后靠近你这个攻击有加二，对，可以加二攻击。然后并且有猛攻武器。挡三颗，所以现在没有加二攻，因为我已经挡掉，挡一颗，所以目前扣两滴血。有穿刺衣，猛攻武器有穿刺衣。哦，那没有，扣三滴血，原力。然后原力。流血。好，所以扣三滴血流血。对，然后第二个给我三滴血和流血。嗯，对，没有。第二只一二三四，这样子吧。对，然后这第二只要流血。一二三四，流血，对，流血。然后我要打嘎可汗，因为靠近，所以你会嘎可汗会承受一个压力。但是、啊、你要打嘎可汗。对，但是没有相邻，所以不会加二攻击。所以有相邻啊，斜的也算也算。是这一只哎、欸。挡三颗。也有穿刺一哦，有穿刺一、哦。穿刺一，所以挡两颗。所以原力穿刺二。
所以扣一滴血，还有一个原力嘞，流血，流血，扣两滴血，流血。两有这个，对啊，扣两滴血流血啊，所以扣两滴血流血。你流血已经没了，流血还有三个，好痛哦、换我嘛？对，你完蛋，来移动。等一下，哥，你有专注，因为打你扣哎、没有，对，没有，对，没有，没有，高可汗没有，高可汗。启动，一二，打谁？打这只。你为什么不打风暴兵？为什么不打风暴兵？等下顺劈斩就好了。哦，顺劈斩就一而已啊。红三颗啊。红三颗、三个原力。穿刺，穿刺一。顺劈斩一。挡两颗。顺劈斩要打谁？原力顺劈斩一。劈谁？这个。好，劈掉。所以扣几滴血？怎样？扣一滴血。就这样。这次扣一滴血，所以他目前扣六滴血，还有几滴血？哇，还有两滴血，哈哈哈，超强。所以他扣两滴，好，然后接下来重置。哎、给我两点压力啊！我这次发动冲锋，我每次都忘了拿压力。对。然后再攻击一次，这一次。再攻击一次，好。好，一，两颗，扣两滴血，原力穿刺一，扣三滴血，然后顺劈斩一，这次也爆了。对，所以两只都爆。所以这次爆。这只也爆，两只都爆。嗯，有不？哇，真厉害！然后接下来重置，重置，威胁提升，然后你要部署。对，威胁提升，并且部署，部署，部署，部署。好，威胁提升三，回合四，威胁提升三七。我要召唤机枪手，部署吧。哦，对，部署。所以你现在威胁六嘛，所以威胁零。没有，威胁七。哦，对，六六六。对啊，所以威胁现在零。所以威胁现在零。你要部署在哪？机枪手。机枪手有，这边有两个部署点，我可以部署在，我看一下哦，部署在这。部署那么远吗？有这两个、这两个点，两个点。可是你干嘛部署那么远？这边还有一个部署点。啊，你干嘛部署那么远？没地方部署了、这边没地方了、还有他这边和这边、这边比较近啊，这边最近啊，一二直接打，所以话你移动就不能打了，打就不能移动。对，但是也对了，打不到啊，所以部署点就没用了。没有部署点我可以部署在前面两个在这边啊。对啊，一二三准度一二三就够了。对啊，所以换我先嘛。他有自带加三准度。一二三，测验，非常的厉害。工具好，反正我都不蓝绿。先互动吧，还是测验？对，直接测验，直接测验。成功，打开门。拿掉。有没有发生事情？好，发生了一件事情。防守松懈。这个房间边不尘土，空旷的房间里只有一组帝国士兵，他们快速寻找掩护并开始开火。在指挥室中部署预备队中的帝国指挥官和风暴兵小组，所以这里是指挥中心啊。对，所以你要在那边部署，就只有这一块，所以随便。两个帝国指挥官，帝国指挥官和风暴兵，可能没有这方，放这边吧。这个门就这样放。对，好，那我们先去洗澡吧。你打开门了，你打开门了，你打开门。那门就先收起来吧。对，风暴兵，这个先拿下去好了，它已经没了。对，它已经没了。然后这鞋可以放回去。对，鞋可以放回去。给我。好，继续。开始这回合吧。我建议你部署在这里啊。为什么？这边不能部署。反正就因为你这个站不起来，所以就站部署这也可以啊。应该好，那就站那边吧。所以谁先？你先，那像我当然就先不要过去了。可是不行，我们已经开始了，你就只能在这了，因为我已经把这拆掉了。对啊。没有，你在这边，你在这边，嘎可汗移动。所以一二三四测验呢？所以换我。鸡。这样，帝国指挥官风暴兵要先放上去，忘记了。等一下。那你要部署在哪？我要部署在这里就好了。没有，只能这一块。好啊。然后帝国指挥官在后面呢、然后帝国指挥官在后面。好，等一下，我拿一下风暴兵，让我拿一下。好，然后一号风暴兵，
我觉得风暴兵站后面比较好。自己来啊！风暴兵是高级还是一般的？帝国指挥官是高级，风暴兵是一般。嗯。好，那换你。好，然后红衣，我拿一下。但是那棵树啊。为什么？但是那动那棵树啊，现在有。一二。攻击。三骰子。哎 ，sorry。它是红绿吗？哇，挡三颗哎。耶、加二攻击，挡掉，所以自带流血，只能给我流血，他自带流血，只能给我流血，对你流血，嗯，然后走两步嘛，还有四步，三四五六，等你，哦，准备要去打你的时候，好，没关系，嘎可汗，一二三打，打谁？那克苏啊，三二一。对，没扣血。有，你有皎洁。哦，对，有皎洁，皎洁。好，再攻。哦，好吧。不行。哎、欸，你要去掉流。是。哥，你的流。那、欸、那不行哎、欸，那我不能攻。你不能打我啊，因为你有流血啊。对啊。所以你要先去掉流血，打穿着三猎人吗？好，去掉休息。哦，好好好，去掉休息。这样子回复三个压力和一滴血，然后这个去掉。对。好，换你。换我。不要一缠手指，很吵，很吵。穿着三猎人，我、哦、跳电嘞！我刚弹一下手指，跳电，好帅哦！预测能力。穿着三猎人，蓝绿，蓝绿蓝绿。啊，穿着三哦。打他！我把他想成那棵树，来怕你哦。ACP 猎枪加二攻击，并且吃一个压力。嗯。哇、哦！刚刚好。上面。超惨。好，三二一。哈哈，原地，原地流血。我扣两滴血。这边有穿刺衣哦，这边有穿刺衣哦。所以每掌扣三滴血流血，给我三滴血和流血。哦，三滴血。哎，等一下，我换一个五，换一个五。哦 ，sorry，sorry。没关系，没关系。然后换一个五，然后和流血。所以是扣三滴血，然后流血。嗯，我换一个五哦。嗯，然后穿着三猎人移动。哎，他有额外加二攻击哎。是啊。对啊。哪里啊 ？ACP 猎枪啊，你忘记了。哦，所以得扣两滴血。对，这个超痛的。好痛哦！等一下你就完蛋了。然后移动，快跑！两两，一，两一，二三三，没有。这两边都是我的，中间叫二三四，可恶可恶！你完蛋了，我去追你。他还有六，他还有七滴血哦，你确定那个？你要打他？来，我先弃掉这个，然后我要吃两点压力冲锋。哦好。哎，我刚才忘记用武力展示，可恶。赶快来，赶快。好，然后我吃两点压力，吃两点压力冲锋，然后移动一次，并且攻击，先移动。我来念一下冲锋，花一个动作，两点压力。嗯。使用最大速度进行一次移动，随后你可以用武器进行一次攻击。所以呢？一、二、嗯、三、四，打这只穿着三猎人。打穿着三猎人，不能防，哎，可以防御，可以防御，可以防御。哎、欸，那他是黑色，黑色不是白色。哎、欸，你刚刚打我扣几滴血？打你扣五滴嘛？五滴，对啊。所以我要专注，然后我直接用掉，因为你有那个我的狂暴。对，在以你为目标的一次攻击结算后，如果你承受三点或更多伤害，你进入集中状态。对，爸爸，集中跟专注有什么不一样？一样，一样啦，都一样。好，算了，到可以。当两颗，哇了，哎、欸，还没耶！原力穿刺一后四滴血，顺笔斩啊，顺笔斩一他啦。好，然后横刺这个强化刀柄加一原力，然后顺笔斩一，这扣四滴血，这扣一滴血，换五哎，厉害哦！五直接放卡片上就好。哦，对对对，因为只剩一只，只剩一只就直接放五。嗯，然后这只在这边，然后这只又顺笔斩多扣一滴血，顺笔斩是自己选一只来，然后劈他。他就会扣额外扣多扣一滴血，全打得到的。对，而且不能防御。换你，屌风，我穿着三猎人动物，所以换风暴兵啊，一般风暴兵。那零号风暴兵，哎呦，这几只走四，机枪手好了，走四个，一我要自己移啦。三四，好吧，随便。不然你也只能这样移啊，不然你这样一二三四还不是一样？对，一二三四，一二。好、啊，快点啦，快点，好，就这样，就这样，就这样。好，换你。Sorry， 打个喷嚏。没关系，没关系，快点。那你不是要移动一般风暴兵？
没有啊，我一地香槟啊，所以换你啊。一二，奇怪，为什么你会多移动一张？没有啊。哦，我刚刚可汗启动第二次了啦。对啊。所以换你的分，换你的分，打他，他只是三滴血而已耶。好、啊，一个先还是打他，他剩一滴血。一个先打这只好了，不要我先打这，好，我用这个这张电震刀，嗯，电震刀，它是刀剑，攻击是绿绿，有原力的能力，有流血加一攻击，顺皮斩二之类的。好，那我要先闪绿闪。所以你打他，然后顺皮斩二他。对啊。对啊，我觉得你打他，因为你打他一定会扣三滴血，应该是啊，每个人一段扣三滴血，所以他爆，然后顺皮斩二他、没有，你挡掉原力了。对啊，哦，对，所以没有顺皮斩二，但他爆了。好，那我再打这次，我用枪就好。枪，好，枪，三二一，挡一颗，扣两滴血。拜拜。八百什么？拜拜。好。所以不行哎。两只都回来，我只能吸掉流血。哦、oh, ，对 sorry, 你要吸掉流血，没关系。所以那两滴血回来。对，然后这只也回来，那只也扣五滴血。对，这只也扣五滴血。所以还是我，哎，没有换，对，换我了。哎呀、啊，那两滴血啊，换两滴血。哦、oh, ，对 sorry， 没关系。然后我发动毒狼，毒狼再启动。没有，不行，发动毒狼。因为你旁边有放模型，所以你不能发动毒狼，所以不能回复一个压力。然后毒狼是当启动结束后，如果没有与有方模型与你相邻，回复一点压力。可是嘎可汗在我旁边，对，所以你不行。好，那换你，你只剩风暴兵和帝国指挥官。走过全部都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先移帝国指挥官。就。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不用了，帝国指挥官，风暴兵好了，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好，你这次换一下，这次拿到二号了。哦，对，换到，用到。妈咪一直跳电呢、欸。好，这只在这边。对，没有在这边。下面这里。Okay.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对，好，所以还是我指挥官，还有两只风暴兵，并且我要打分，然后用武力展示蓝绿，我用这只打蓝绿绿，三二一。打一个人力，一二三四，我扣五滴血，来给我扣五滴血，好痛。第二个动作移动，一二三四，跑到那棵树旁边。一二三 ，OK， 然后换这一只。对，一二打分。对，好。所以武力展示用完了，所以就只有蓝。打两颗。打。人力加一攻击，扣两滴血。来给我两，哎、欸，我要换五滴血，哇，快死掉了。快挂了哦。哎、欸，还没。传奇现在，传奇现在小心一点，小心一点，小心一点。传奇现在才爆。对，传奇现在才爆，没错，所以你还没爆，你还没死，你还没快。还有十二滴血，但是已经很痛哎。三四跑到肉盾，所以换我。还有帝国指挥官，帝国指挥官。哦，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不要了，五六七八在这边。好、啊，最后的太守，所以重置，把骰子移到旁边，骰子移到旁边，太乱了，太乱了。好，重置魔仙吗？嗯，哎、欸，我先，怎么会你先嘞？哦，对，威胁值提升，回合值提升，第四回合。地震吗？有地震吗？没有。然后全部，等我一下，稍等我一下。然后威胁值提升几啊？三吗？对，三。三，没有得可以度俗。然后回合值提升一。五，好，所以你先。你可以援军呢、啊。援军没有啊，这些没办法。哎、欸，好像可以耶，召唤这只，所以还剩。你召唤这只五啊？不行，我只有三。那、哦、就召唤这只吧。召唤这只，所以还剩一。嗯。所以我先吗？对，召唤在这边。来，启动分。一二三。打谁？打。那棵树，我用我的刀剑。打这只啊，这只只剩哦，好，打刀，用刀剑。像顺劈斩。三二一，
空白，扣四滴血，好痛，扣七，快挂了，差一滴。七，可恶，没有原力。差一滴呀、啊，差一滴。好，那我恒置武器专家，我吃一点压力。这个内容是吃一点压力，进攻时使用，可为进攻结果提供穿刺一和加二准度的效果，所以穿刺一。哎、欸，那不用穿刺啊，不用穿刺啊，反正你又没有，你一般就没有防御。咦、欸，好棒，好棒，好棒！我还那压力还你，我还想有没有加一攻击的东西？没有那种东西的、啊。哎、欸，我不是有破坏设计，吃一个压力破坏设计。他是用枪哎、欸。对啦。好，换你，换我，我换我吧。哎、欸，换你。对，换我。哦，我快挂了。呀，分了，好棒！我想还你四滴血手回来。穿着三猎人，有猛攻武器，武力展示刚好 AC。那你等下，我可不可以还你四滴血手回来？为什么？我不想打你，又等一下会送命。不行吧，都过了呢。还你四滴血啊！哦，好吧。我等一下会送命，所以我扣三滴血。对，扣三。那我休息休息好了。好，所以换我。先休息回复，然后再哎、欸，我先休息，然后回复三滴血，所以给我两滴血。然后我再休息，所以我再休息，然后给我三滴血，因为再回复四滴血。嗯。对啊，那再还，那对，就这样。好，然后换我。嗯。我要穿着三猎人，因为与你相邻。嗯。所以给我一点。ACP 猎枪。所以加二攻击，而且我。对，然后武力展示，所以蓝绿绿加上我有猛攻武器穿刺衣。你专注，你用什么蓝绿绿？武力展示。哦，完蛋。然后因为有 ACP 猎枪加二攻击，加猛攻武器穿刺衣。好，三打他，三二一，挡三颗，穿刺衣，穿刺衣没等于没挡。一二三四，这两个也不算喽，这加二攻击也不算，因为挡掉，然后穿刺衣所以没挡。一二三四。原力有两个，第一个流血，第二个专注，所以我自己扣四滴血流血专注。所以你扣四滴血，然后并且流血。给我五，给我五，我要五，我要五。嗯，好好好，你血，然后你有流血，嗯、哦，对，流血，流血，然后我有专注，因为我发动专注，所以我有专注。嗯，然后第一个打嘛，第二个移动一。二三四，对，换我。对，好，甘可汗，一打这个，打纳克苏吗？纳克苏，好的。骰子先移旁边。三二一，挡三颗一个原力，挡两颗一个原力，扣一滴血。对，扣一滴血，因为我皎洁是有这个就可以加一三角。不行，我现在压力满了，而且还有流血。所以你不那我就流血休息，然后气掉流血，然后休息四点，然后并且休息四点压力。嗯，好，没动作，换你。最后我，所以刚才没有打。对，可恶。嗯，我想一下哦，一号风暴兵，一二。打嘎可汗，蓝绿，挡三颗，三颗，扣一滴血。等一下先计算，扣一滴血。对，扣一滴血。然后再三四，然后第二只一二三，四在那边打，三四在那边打，一二三，挡一颗，原力加一攻击，原力加一攻击，扣两滴，所以目前扣三滴。然后第三只在那边，一二三四在那边打。挡两颗，原力加一攻击加二准度，所以扣一滴血，所以总共扣四滴血。那我要一个五，我要GG了，我真的会GG。所以换我，对，换你。好，嘎可汗就去丧命吧。你别这样，全部杀、啊。启动分，杀兵的，你完蛋了，我要用我的刀剑。刀剑，我吃两点压，我吃一点压力走一步。不要，我吃两点压力走两步。好，然后给你两个压力。嗯。然后我用我的剑打这只。嗯。所以你有原力的话，顺臂斩二，你只能选一只哦。不是顺臂斩二，是我九宫格。不是，是选一只哎、欸。对啊，我九宫格选一只啊。哦，对对对。然后你要甩防御。然后我要甩。
黑色在这边。一二三二一，哪一颗？后三 D 爆掉。哇。一般一号。红。好，换打这一只。三二一，哪一颗？哪一颗扣一滴血，原力瞬移涨二，所以这只扣一滴血，这只扣两滴血。好，这只扣一滴。哎呀，小心哦！好可怕，一直跳，你跳电不会怎样？对啊，是会有点吓到，不会怎样的事。所以换你。对，你那棵树还没动。你要是定了，我嘎可安快爆。宝箱在这边，然后一发动猛扑，你不用啊，就直接在原地猛扑的好。哦，对，在原地猛扑，扑分。哎，为什么嘎可汗快挂了？哦，对，扑嘎可汗，三二一，两颗原力，目前扣一滴血，原力瞬劈斩二，瞬劈斩二自带，瞬劈斩二自带加二攻击吧，加二攻击，然后流血。流血扣三滴血，因为还有一滴血。扣三滴血流血。所以你要怎么让我多扣一滴血？怎么让你多扣一滴血？扣三滴血。它是加二攻击耶，不是加一攻击。对啊，所以我挡两颗，加二攻击啊，所以一二三。那挡两颗。所以扣三滴血啊。对啊。把你的加二攻击。有顺劈斩二哎，顺劈斩二要劈谁啊？不用劈啊。劈不到。一个流血，然后扣三滴血。谢谢。还差一滴血，快点休息吧。好啊。然后第二个移动，休息也没屁用。一二三四五，这样不行。四，先移这边就 好。下面有一台中端机要记得哦。嗯。我露出一点点给你看，骰子放下面，骰子放下面。好，不用就这样就好。对对对。那好吧，启动嘎可汗，吃掉一点压力。嗯。吃掉一点。流血不是压力，是流血。然后吃掉一点压力，冲锋。嗯。一二，小心。打这只。好，等下顺便斩一，顺便斩一，一定挂的啊！对啊，祝你没人力，三二一 ，yes， 没人力，好爆掉！等下这个还没有，扣三滴血爆掉，爆掉，所以他嘛，嗯，拜拜，还有我两点压力，对对，你要哦，对了，你也是冲锋、嗯，所以还可以再一次，没有啊，我一个弃掉、哦，好，所以换你，晃，哎、欸，我恒之石卡加一原力，顺便斩一，这次也爆掉，强。三颗溜！哎、欸，这个是另外一只的。可恶，打错只。还有一只。哎、欸，真的哦。看错了。小宝宝。好，换你。冲啊冲啊！吉祥兵啊！一二三四。来了，我的最后一个机枪防线，对准你，用我的致命神射枪瞄准你。好，不能打，换你打。因为机枪兵移动就不能攻击，对，移动就不能攻击，攻击就不能移动，嗯、所以他可以攻击攻击移动移动，但是所以一般风暴兵不能攻击，对，一般哎、欸，你全部都动完了、欸，对吧？一般风暴兵第一个打，第二个逃。那棵树很刺。哦，对，那棵树很刺。一般风暴兵第一个打分，挂喽，三二一，走两颗，扣一滴血，第二个逃，扣一滴血，一二三四。逃不掉，算了，对，一二三四，你要三四，因为我卡在这里。然后给我一滴血、啊。对，给你一滴血。我存起来没爆、哦。然后第二只。那么高了。嘎嘎可汗。啊？三二一，哈哈哈哈。好，死掉。流血。吸掉全部伤害。对，吸掉全部伤害，并且翻面，你流血了，你的测验全部减。全部会变弱，速度三会减少一个，然后自己的功能也会减少一个，然后耐力也会减少一，所以耐力是五，所以全部都减一了。这是一，只有生命值没有减。好，所以你流血了。那换重置，重置。哎，帝国主义官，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对。然后，哎，这样重置，对，重置，然后威胁值提升，分了，独狼刚忘了发动，对，独狼是每次都会发动，对，独狼每次都会发动，启动完之后一定会发动，好，所以威胁值加几三，对，四，噔噔噔噔噔噔噔，你忘记，不要中断针，中断针了。
我怎么在哪？灵魂召唤这边卡不上去。好啊，慢动作。好，换我嘛。好，我先拿行动。耶，我多了一只。分，超棒。一二三四。快，美国好，先打这只那棵树。哪只？哦，好，哪只？这只啊。对。好，那只只剩。用刀。那只剩五滴血，三二一。哦。挡三颗，挡一个原，挡两颗，挡一个原力，扣一滴血。一滴啦、哦，对，扣一滴，拿回来呀、啊，扣一滴，对，然后没原力，然后对，没原力，所以第二个再打一次吗？好不好？没有，我没动作了。嗯，好，为什么？哦，对啊，移动攻击啊，对，换我，麻烦你自己玩。机枪手打不到啊。好，让我看一下啊、哦，一二三四五六。猛扑一二哦 ，go 好，那我移动一般纳克苏，对，直接一二三四五六，猛扑嘎可汗，三二一，挡三颗没打到，哈哈哈哈，自带流血，我还有好多自带流血，哎、欸，我有猛攻武器、欸，没打到就没流血，哦对，没打到就没流血，可是它是自带、欸。可是你又没打到哦，对啊，对，所以没有。好，然后所以对，换你。对啊，我可以用武力展示啊，武力展示。再塞一颗绿色。哦，那这颗就一定会打到。扣两滴。扣两滴，然后并且流血。嘎可汗。扣两滴，然后流血。嗯。扣两滴血，然后流血。嗯，我看一下，流血，给你。一直流血。一直流血，超棒的。然后换我嘛，一二打那棵树。我刚才是用什么、啊？什么叫哦？武力展示啊！我刚才是用武力展打那棵树吗？好的，三二一，打一棵。好，原力穿刺一，扣两滴血。谁啊？高级的哦！差一点，还有两滴，超棒！哎、欸，帝国不能休息耶，超可怜的。好、啊，算了，我又不能攻击了。为什么？哦，因为你要流，因为你要我一点气就要流血，一点吃一点压力走一步，然后动作开货箱，请给我一张货箱卡。货箱卡在那边。然后我要一点压力。所以我扣几滴血？哎、欸，没有你，我没有扣血，因为你因为要气掉流血，所以没有动。所以换我。所以我开货箱了。高级呐。我不是这一张，是这一张。所以换我、嗯，我要，我想一下，我移动，真的想把那棵树马上扁掉。我一定要穿着三猎人，穿着三猎人，横置，你就这样。一二三四，一二打三四。对，先站在这一格打，所以先拿掉。好。然后专注。拿掉一个，我拿掉专注。好。所以蓝绿绿。好。然后有猛攻武器，三二一。三四一。挡两颗。挡一颗。挡一颗，所以原力流血。好，流血，先给我流血。扣两滴血。然后。扣两滴血流血，然后再扣两滴血，然后再给我一点压力。为什么？因为你的 ICP 猎枪还有 ACP 猎枪，还有无情。对 ACP 猎枪，所以扣两滴血，然后再扣两滴血。等一下，我要五滴血跟你换五。五给我。我留两滴血好了，然后跟你换五。对，跟我换。Sorry。没关系，给你，然后还有一点压力，然后流血拿了。嗯，然后三四走回来，换你。看这三猎人真的好强，换我来。嘎可汗一批，谁？那棵树。哦，他只剩两滴血。两滴血。百多三。还有一颗，还愿意穿四一，扣两滴血。爆了！耶，终于处理掉了。反正我还有一只。路就通了，没关系，我跑掉就好。给我两点压力，我冲锋。然后现在我要测验，现在我要测验。
来给我，我要测验拳头，蓝红绿。不可能的，谁上面啊？谁上面？好，这样是成功。成功，对。所以开门。然后等一下，我看一下哦。哎、欸，这里面还有台终端机嘞。对呢，这边不太有台终端机。对，还有一台。这里。啊，对哦。这里啊，还有一个指数，对，还有一个指数。哎、欸，不是在这里。哎、欸，对，这里。宝箱不是这里，宝箱在下面这边，然后指数在这边。嗯，指数我们要带着指数还要逃出去。对啊，还要逃出去，超难的哈。没关系，哎，那我们要怎么拿这个直接携带？我看一下哦，嗯，我是看一下哦，这一条啦。通过入场这一条，因为指数偏偏一线可以获得，所以你要互动啊，关闭所有门，就是手是英雄是获得这一个，对啊，所以还没发生事情，没有，对对对，所以要继续啊，对，继续，就换你了，换我。高级帝国指挥官，一二三，一二，打分吧。等一下，哪里啊？看不到。咦，在哪？好吧，不见了，不见就不用管他。好，所以当帝国指挥官在这边。什么 V2 吧？什么 V2？ 什么？没有啦，你刚不是说 V2？我没有说饥饿啊，不然说什么？蓝红蓝黄，超强的帝国指挥官，来吧！不是啊，你是想说一二打两颗？你打他干哦？反正你打他干嘛？反正你也打不到。原力。什么？晕眩，扣一滴血，晕眩。算什么？给我。扣一滴血，一起晕眩，晕在这儿。所以换我。欸、你还有两步，走回去吗？三四三，你不知道躲后面，躲这里。三四三四，好啊，换分打他，一二三，好打他，用枪。现在打不到帝国指挥官，我可以用爆炸。呀、嗯，打两颗。我一二三了，我刚手碰到骰子。那、不用了，你就打两颗。三二一，三颗，扣两颗，扣两滴。还不爆，还有一滴，吃一点压力爆炸，超棒！好，换谁？扣两滴嘛，而且扣两滴，然后再打。哎、欸，不是有爆炸吗？没有。哦，好，吃一点压力爆炸，给我一点压力。你这是穿着三 D 人爆，哎、欸，准度够吗？还没，穿着三 D 人有八滴。我再筛一遍好，我不知道准度够不够，二加三五，好够。没有，你刚才是，我刚才是这样子。对啊。所以打一颗准度够 啊。然后吃一个压力，然后爆炸一下。帝国指挥官扣一滴血。对，帝国指挥官扣一滴血。好、啊，穿着三 D 人爆了。没，你刚扣七滴血啊？哦，那两滴血刚刚拿的。对。哦，好，再打一遍。哎、欸，一二三。三。扣一滴血。啊、什么？什么鬼？这是什么东西？哎、耶！这什么东西？这什么东西？爽爽爽！什么烂东西？赞赞赞！可恶可恶可恶！棒棒！啊，上天堂！好，欢迎。不行，我只能打一遍。我一个一个动作要弃掉流血。嘿、okay, ，好，给你。啊？换我？对，我一个动作弃掉流血，所以这个穿着三 D 人还没到。Yes。拖进了。好，然后妈妈，哎、欸，不是哥哥。嗯。可以换我吗？嗯。哦，机枪手一直打不到啦。移动，移动啊。算了，风暴兵吧。谁剩血比较少啊？分恩，分差几滴？十滴，欸、没有九滴。嗯，九滴要用什么打？九滴，风暴兵。我的风暴兵，打。他打不到九滴了啦。他打不到九滴了啦。没原力扣四滴，目前扣七滴。好，然后三四第二支打，打不到七滴的啦。
你们打到几点啊？啊？你们打到几点？打完了。我不知道啊。睡觉。嗯。那一颗。原力加一共几扣？扣一滴血。然后加二整度，所以扣一滴血。我明天再玩。给我一个五。好，然后给你一个五。嗯。这样子。对。然后。啊，没了。嗯，好，然后。不用按了。好好。